范范范玮琪和黑人陈建州育有一对可爱的双胞胎菲菲翔翔，两人时常在网络上分享生活点滴。日前黑人在网上po出一段影片，内文写着自然课妈妈教英文时间，两夫妻带着两个宝贝在公园里散步。影片内菲菲翔翔用超萌奶音念了几个简单的英文单字。你可以压着我，你可以死压着我。范范在一旁耐心教导，虽然两个宝贝的发音还没办法很标准，才两岁的他们却认得了不少单字，让网友们超惊讶。而范范把学习英文这件事随手融入日常生活中，让不少同为妈妈的网友大赞这样的教学很自然很棒。 1, 2, 3, 哎不，小妹妹，哎，这样帅吗？我应该去搞那种吧。